白萝卜煮水喝，止咳又化痰。最近咳嗽的人群只增不少，平时更要预防好。今天就用常见的食材白萝卜来教大家对付不同的咳嗽症状。先点赞收藏好。第一，白萝卜加生姜，生姜切丝与白萝卜片同煮，加少许红糖调味。生姜驱寒，适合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痰清稀时喝，暖身又化痰。第二，白萝卜加梨，白萝卜和梨切块同煮，梨润肺，适合风热咳嗽或干咳时，能缓解咽喉干痒，让痰更容易咳出。第三，白萝卜加陈皮，陈皮泡软后与白萝卜同煮，煮15分钟即可。陈皮理气化痰，适合痰多、咳嗽时胸口发闷的情况，帮助理顺气息，减少痰量。你都记住了吗？